阿西吧，刚开始就赔快播了。1万多的别克凯越，外观做个翻新，内饰进行一个菱形造型的纳帕皮包覆，看一下成品效果吧。伙计们，这外观漆镜面效果没问题吧？再看一下整个内饰，进行了一个方向盘桃木升级，座椅纳帕皮的一个菱形造型包覆。这内饰升级效果咋样？一块看一下来司机样子和整个流程工艺。整车的外观钣金工拆解完毕之后，我们的喷漆师傅将这些棱棱缝缝和边角全部进行一个脱漆打磨。可以看到这些门压条、倒车镜、门把手，还有很多前后杠细节这些东西拆解下来，做漆的话是很容易将缝隙打磨到位。但是在拆解玻璃的时候给赔了一块玻璃，赔钱也得做，因为玻璃拆解下来才能将这些缝隙有污垢的位置进行一个深度的脱漆打磨，所以再麻烦也值得。然后喷上中投底漆，进行一个深度的打磨，然后再进入烤漆房进行喷涂。这是我们喷漆师傅刚喷完的漆，没有经过任何抛光打磨的一个镜面效果。伙计们，我看效果咋样？然后我们进行一个烘烤，然后看成品效果吧。好多车友说放到太阳底下镜面效果不错，您放到阴凉下看一下效果怎么样？今天我们把车辆放到太阳底下和阴凉底下进行一个效果的前后对比，有没有觉得很 OK？有些朋友很疑惑，为什么放到阴凉底下效果也非常好？因为我们不光用到了实战经验丰富的喷漆工，一个从环氧底漆、中投底漆、钣金灰，再到清漆、色漆、固化剂，都是高端正品去做服务。您觉得漆会做得差吗？内饰部分，车友也不惜成本用到了高端纳帕皮，可以看到4个门板，还有5个座椅、手刹、挂挡杆、方向盘桃木件进行升级。可以看到这菱形造型的一个效果和皮革质感没问题吧？在这位上落车友非常爱车，不惜成本将外观内饰进行升级。其实底盘还有中控屏也同样进行整备升级，没有进行拍摄。我曾经也问过老哥，这样做值得吗？老哥回了一句：“俺有啥办法？”